竟爱你这件事就足够美丽，我多次留下幸福的泪滴，容忍你的胡闹，你的不讲理，爱不容易，我会永远守护你。就只是看着你，这头母牛太瘦了，经常两三头小牛犊来喝它的奶。刚刚拿了一点草过来，拼命抢啊！这就是前段时间受伤的那一头，还没好利索，把它单独关在一边。瘦了。这边这段时间天天下雨，有的时候下几个小时就停了，停了之后再下，反正隔一晴一天下一天。刚刚本来还没下雨的，现在又开始了。现在那个草啊，我们的小牛都已经吃不完了，所以把那个草割一点了，喂给这些大牛，掺着那个稻草，掺着稻草把一起打料，打给这些牛吃。可以节约一下成本。这个季节的雨水好啊，这个草是拼命的长。这后面这山上栽果树这里啊，这一片草也全部起来了。所以养牛啊，还是多种点草，各种各样的草多种一点，这样有好处。你这种草吃完了，另外一种草就起来了，都不用担心。稻草加点黑麦草，再加了豆渣，这些牛啊很喜欢吃。像这些牛啊，这种母牛很少吃青草，不像小牛犊，小牛犊就经常喂，所以这种青草加进去啊，这些母牛吃的相当棒。